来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基本，但是人人必须都要会的野外生存的知识，就是我们要利用太阳去辨别方向。如果你在这种丛林当中迷路了，该怎么办呢？首先找几根棍子，在地上打一个钉，然后当太阳照在这根棍子上的时候，它会有影子，对吧？但是很可惜，今天太阳不给力啊，没有什么太阳。但是我们来模拟一下，然后当这个影子的终端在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我们拿棍子也是把它插进去记录下来。然后当我们等了半个小时之后，你会发现太阳的这个影子已经到达了这个位置。当然呢，如果说你等1个小时的话，那会更好一点。然后将这根木棍敲下去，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，然后这2根木头就形成了一个轨迹。我们再找一根棍子，将这2条轨迹连接在一起，然后再将我这根棍子把它取下，垂直于这个地面。这个时候，当你2只脚踩在这个位置之后，正前方就是北面，我的背后就是南面。当然，如果你把这根棍子放倒之后，左边这一根也都拿下来之后，就正好形成了一个箭头，你同时还能够给来救援的人员留下你前进的方向。这一点你学会了没有？